美国一个男孩掉进河里，32年之后，却在中国的水稻田里醒来。他面对周围陌生的事物和声音，昏迷了过去。这件事惊动了大使馆，根据男孩写的地址，来到了一栋别墅前。可按响门铃之后，出来的是一个60多岁的老人，这明显不可能是他的父亲。小孩却直接冲过去，喊出了爸爸。老人却愣住了，他的儿子早在32年前就被淹死，还是自己亲手下的葬，怎么会现在又出现了呢？可妈妈却一眼认出这就是他的儿子，赶紧到身边，小心地摸着男孩。没想到他居然和32年前死去那天一样，可自己和老公却早已变老。这时一个警察过来指责探员怎么会发来一个已经死去了32年的孩子的报告。可当他看见男孩，也被吓得不轻。此时男孩癫痫发作，这也确实是他的先天疾病。爸妈立刻把他送到医院，可医生给他检查的时候才发现，这个男孩居然没有心跳。他敲了敲听诊器，再试了一次，心跳又恢复了。在这里他还见到了之前的同学，同学们早已长大，唯独他还是个小孩。可是死而复生真的存在吗？大家都搞不清楚。当他们还在讨论男孩到底是不是幽灵，他却又往上辈子去世的河堤跑去。父亲看见也赶忙追了过去，可是跑着跑着仿佛就回到了过去。那时候他经常和儿子在这里玩游戏，男孩却跑到树洞下掏出一个东西，打开破布包裹之后是父亲之前给他买的玩具。可男孩回家之后，现在饭量特别大，虽然他一顿饭就能抵上普通人3天的量，妈妈却觉得他只要不再消失就好了。探员要他回忆死去之前的场景，他像往常一样去河边捡石头，看到了自己的表妹，现在也已经长大。他又看到了表妹妈妈，本来想去救人，自己却掉了进去，后来就在中国的水稻田里醒来。此时镇上又回来一个复活的人，他的年龄看起来也只有自己女儿那么大。美国一个男孩掉进水里，32年之后却在中国水稻田里醒来。回家后，他望着墓碑边上自己的石像，看到了这个同样是复活回来的人，竟然瞬间化成了尘埃，而他自己也开始消失。还好这只是他的幻想。母亲给他梳好头发，带他出去玩，可这俩人刚一进去，身边的邻居们就像碰到了传染病一样，没多久就只剩下了母子俩。虽然妈妈还沉浸在儿子回来的幸福中，可是男人显然不信，这就是他们已经淹死了32年之久的儿子。他来到儿子的墓碑前，想打开看看当年自己亲手埋葬的儿子还在不在里边。可当他们打开墓碑，抬出棺材，掀开板子之后，蒙圈了。他拿出剪刀，剪下了衣服上的商标，和男孩又出现时衣服上的商标完全一模一样。小黑又找到了另一个复活的人，看起来完全没有什么异常，只是他的饭量是普通人的很多倍。母亲这边也发现男孩床下有很多吃的，而这些还仅仅是他一晚上的量。为了不让父亲更加讨厌男孩，就一直没敢跟父亲说。可是另一个复活的男人却动起了歪心思，他为了给女儿改善生活状况，就去公然的抢劫运钞车，甚至还要再搭上无辜的生命。你可能以为他是在玩火，可是他往运钞车底下一扔，一个警卫前去报账的时候点燃了车辆，另一名警卫去查看情况，被他一枪托砸晕，拿出钥匙不慌不忙的打开了车门，看到还有个小卡拉咪，不等他反应过来，直接一喷子结束了他，抓起钱袋子就塞在了摩托车上，很潇洒的扬长而去。等同事发现之后开始摇人，他早已没了踪影。就在当地的佛波勒都毫无头绪的时候，这个小孩却说劫匪就藏在眼前这栋破工厂里。等佛波勒过去，果然找到了他，原来他们都是领过一次盒饭又复活回来的人，相互之间有感应能力。可现在小镇上越来越多这样的人出现，甚至还有死在朝鲜战场上的大兵。他完全不敢相信战争已经结束，越来越多的人死而复生，还有那复活过一次又领了盒饭的。他看到自己的尸体都觉得不可思议。最后政府派出了军队要来调查此次事件，同时也派来了一名医疗卫生专家。虽然他暂时也没有发现什么异常，但是他尝试从病毒传播的角度去了解这个事件的整个过程，发现了回归者复生是用所在地区的纬度差除去他死去的年限，正好等于0.38。这是一部还没有完结的长篇美剧，所以这个故事我们先讲到这里，大家可以去看看原片。这部剧名字叫《王者归来》。